家好，我是东英走俏的鲍勃。2020年星巴克在全球超过30000家分店，日本也超过1500家。在这1500家星巴克当中，有几家不但有极佳的地理位置，本身的建筑绝对可以成为当地的地标。鲍勃这些就来介绍以星巴克为中心，包含店铺周边的景点介绍吧。京都宇治的平等院为世界遗产的一部分，星巴克京都宇治平等院表参道店就直接开在平等院的旁边。除了地理位置很好以外，这家星巴克的特色有实力可以成为宇治的必访景点之一。宇治市位于京都市的东南边，距离京都车站大概半个小时的车程即可到达，人口约180000人，以平等院以及宇治抹茶闻名。这间星巴克的强烈开放感在还没有进店以前就已经感觉到了，有不少的座位散布于门口附近，而且都有一定的距离，如果店内的位置都被占满的话，坐在室外应该也有不错的感觉。咖啡店本身的建筑采切漆屋根，就是屋顶两边是斜面的制作方式，十分的常见，目的是为了跟周遭的建筑做调和，不会因为太突兀而破坏市容。店内的颜色是木头色跟灰色为主，低调但不会单调。窗户很多，不只可以让阳光透进来，也可以看到庭园的景色。至于店内的位置不少，但空间感十足，应该不会有人挤人的感觉。整家店最推荐的地方是室外日式庭园的座位。鲍勃拜访的时候正值京都的樱花季，边看樱花边喝咖啡，有种在公园野餐的感觉，建议大家春天的时候拜访这家店。京都宇治平等院表参道店如其名，就位于平等院的表参道，距离平等院的正门只需要走路1分钟，地理位置极佳。平等院西元1052年由摄政官白太政大臣藤原赖通将其父亲的别庄改造成寺院，距今也有将近1000年的历史。国宝凤凰堂在隔年的1053年建造完成。在平等院的对岸，走路约10分钟，就是另外一个国宝建筑宇治上神社。本殿于距今快1000年前的平安时代后期完成，是现存最古老的神社建筑。虽然宇治上神社比较起其他知名的神社，可能少了一点豪华感，但由于历史的重要性，让本殿于1952年被指定为国宝。平等院跟宇治上神社在1994年被指定为世界遗产的一部分，很推荐大家来拜访。以上就是这次的介绍咯，如果喜欢我们的内容，还可以订阅 follow 我们的 YouTube、Facebook 还有 Instagram 看更多内容。我是鲍勃，大家下次再见，拜拜。